你认不认识张学友？哎呦，什么事啊？张学友给陌生人打电话，对方却说不认识他，一时间导致现场尴尬无比。没有，只是问你一下，你认不认识他而已啊。不大清楚。原本节目组是想让张学友随机打给他的粉丝，但主持人却感觉不够刺激，因此直接拿来了一本电话本，让张学友随机拨打。结果电话刚拨通，就发生了开头的一幕。之后，张学友在主持人的起哄下，又随机拨打给了一位观众，结果这一次更惨。喂，喂，欢迎哪位？你好，我是张学友。你认识张学友吗？你相信我是张？最后我想说，到底是张学友的名气不够大，还是因为这些陌生观众都是节目组的托呢？好啊，哎，友友在，友友在，你说友友谁啊？好啊，哎，我爱你。哎呦。